我们预备心来参加2024年的第一个礼拜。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在这个礼拜天一个好的开始，让我们在这一年当中满得祝福、满得平安在我们的当中，也让我们跟上帝有美好的立约，让我们能够在上帝面前与上帝有美好的交通。在这新的一年里面，我们能够来蒙恩蒙福。让我们一起为今天早上能够来到上帝的宝座前，我们来敬拜、唱诗、赞美，献上感恩。我们一起来祷告，为今天早上的崇拜献上感恩。我们一起来感谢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带领我们今天早上能够在这里与众弟兄姐妹一起在2024年的早上，我们在这里一起来敬拜，一起来赞美，一起来歌颂。主，你是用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的，愿你在我们当中得着当得的荣耀。愿你祝福我们在今天早上的崇拜，无论从头到末了，你圣灵都在我们的当中，所有的设备、器械、人员都是主你所使用。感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所有的每一个侍奉都成为馨香的祭，献在主的面前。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预备心来参加今天早上的崇拜。
今天是2024年第一次聚会，也是我们国语堂跟台语堂的联合崇拜。让我们一起安静心预备。耶稣受了洗，随即从水里上来，天忽然为他开了，他就看见上帝的灵仿佛鸽子降下，落在他身上。从天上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天父，在这崭新的一年，我们为过去的一年献上感谢，感谢我们灵里的成长，感谢我们身体的平安，感谢你让我们饶恕伤害我们的人，感谢在生活中砥砺我们成长的人。求主在这新的一年，让我们灵里继续长进，在生活上有美好的见证。让我们用爱心说诚实且有智慧的言语，用积极的行为帮助有需要的人。这一切不是靠我们自己，而是靠我们主耶稣基督所达成的。在这新的一年，我们齐聚在你的殿中，我们向您立约，求主能够帮助我们每一个人学着更像你，做正确的事，走困难的路。谢谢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会众，我们一同起立，唱新娘诗选第98首《贺他为王》。他在生长，耶稣之名，天上万军颂扬，天上万军颂扬，奉献冠冕，极其光荣，敬仍然站立，我们用使徒信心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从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但愿荣耀归
今。阿门，阿门。会众请坐。接下来请应文，今天是诗篇第29篇，在旧约圣经的561页，由诗会来起，会众来应。诗篇第29篇，上帝的众子啊，你们要将荣耀能力归给耶和华，要将耶和华的名所当得的荣耀归给他。耶和华的声音发在水上，耶和华的声音大有能力，耶和华的声音震破香柏树，他也使之跳跃如牛犊。耶和华的声音使火焰分叉，耶和华的声音震动母鹿落胎，树木也脱落净光。洪水泛滥之时，耶和华坐着为王。一起。耶和华必赐力量给他的百姓，耶和华必赐平安的福给他的百姓。公祷，我们一起为普世社会需要祷告。我们为南美洲国家秘鲁祷告，求主能让基督信仰能进入生活文化中，国家百姓能更认识基督信仰祷告。我们为台湾卫理公会中部教区祷告。台中卫理堂黄建章牧师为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在地更加得人，传道同工身心健康祷告。我们为台湾2024 1月13号总统及立委选举祷告，求主拣选合适的执政跟立法者，赐福台湾人民。我们为日本石川县能登地区于2024年元旦下午发生多起地震，造成巨大损失和多人罹难。我们为亡者哀痛悼念的人及为搜救失踪人员的工作祷告，持续为日本祷告，呼求平安临到，灾难止住。我们为世界时局动乱、战争的国家，求主施恩怜悯，特别保护其无辜百姓，将和平持续临到这些区域，止息一切战乱，让影响降到最低。我们一起用主祷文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圣道理，今天的经课，我们请贺兆鼎弟兄为我们攻读。经课第一处在旧约第1页第1章第1节到第5节。起初，上帝创造天地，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上帝的灵运行在水面上。上帝说：“要有光，就有了光。”上帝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上帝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经课第2处在新约151页第19章《使徒行传》第19章1到7节。
亚波罗在哥林多的时候，保罗经过了上边一带地方，就来到以弗所，在那里遇见几个门徒，问他们说：“你们信的时候受了圣灵没有？”他们回答说：“没有，也未曾听见有圣灵赐下来。”保罗说：“这样，你们受的是什么洗呢？”他们说：“是约翰的洗。”保罗说：“约翰所行的是悔改的洗，告诉百姓当信那在他以后要来的就是耶稣。”他们听见这话，就奉主耶稣的名受洗。保罗按手在他们头上，圣灵便降在他们身上，他们就说方言，又说预言，共约有12个人。以上是今日经课。接下来由我攻读今天的经文，在马可福音第1章4到11节。约翰来了，在旷野施洗，传悔改的洗礼，使罪得赦。犹太全地和耶路撒冷的人都出去到约翰那里，承认他们的罪，在约旦河里受他的洗。约翰穿骆驼毛，腰束皮带，吃的是蝗虫野蜜。他传道说，有一位在我之后来的能力比我更大，我就是弯腰给他解鞋带也是不配的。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他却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那时，耶稣从加利利的拿撒勒来，在约旦河里受了约翰的洗。他从水里一上来，就看见天裂开了，圣灵仿佛鸽子降在他身上。又有声音从天上来说：“你是我的爱子，我喜悦你。”今天是2024年的第一个礼拜，也是我们在主前面立约的日子。我们接下来请诗班为我们献唱许愿歌。我们请诗班。
谢谢诗班美妙歌声，愿一切荣耀归给我们的神。接下来我们是立约的时间，我们把时间交给牧师。刚刚各位听到许愿歌，许愿不一定要很激情，许愿不一定要痛哭流涕，许愿也不一定要好像要有很大的声音，但是许愿是在上帝面前的一个回应，对上帝爱的回应。上帝帮助我们，在教会里面没有任何一个人是领薪的，当然除了牧师跟办公室的人员以外。但是我们不是叫领薪，我们其实是叫做透过这样来做一个福音的养生。事实上，我们没有任何一个人是透过金钱来留住的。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因着上帝的爱，被上帝的爱感动，愿意来侍奉跟服侍。特别有一群人，他们愿意能够成为仆人的仆人，愿意能够成为服侍者的服侍者。他们就是教会里面的这些的同工弟兄姐妹，这些的义务的这些的代职的人员，他们在教会里面的侍奉服侍相当的多，而且相当的内容相当的繁杂，但是他们仍然要有爱心和耐心的来侍奉，这是相当不容易的事情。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虽然现在是让这些我们的同工上来做这样的立约，但事实上也是我们自己的立约，不是只有他们来跟上帝立约，而是我们所有的人要跟上帝来立约。那因为他们是上帝所特别拣选来服侍弟兄姐妹的，所以我们更要透过他们成为众人的榜样，来到上帝面前来跟各位，还有跟我们的弟兄姐妹，还有跟上帝来立约。所以我们特别要邀请这些我们的教会的同工来到我们的台前，来做这样的一个誓约跟立约。我们下个礼拜是选举日，很多人都看到政府的官员要就任的时候，一定要有一个誓约，表示我愿意遵守这样的一个约定。这些我们的服事同工，他们也是这样的愿意，而且不是在人的面前，而是在上帝的面前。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也一起跟他们有这样的立约。我们要请我们的教会的执事同工到台前来，我们先为我们的执事同工来做这样的一个立约的这样的仪式。我们请我们的执事同工请到台前来。好，我们有几位执事是我们教会的重要的同工，也是教会当中一些重要决策的一些负责单位的部门的这个领袖，所以我们要跟大家逐一的来做一些介绍。好，那第一位就是我们的天一弟兄，我们看到他这个弹吉他参与侍奉服侍，但是他的本质是什么？他的本质是会友与布道。所以有关布道方面的，有关会友关怀的部分，都是由我们的天一弟兄来负责的。好，那再来第二位，这位是我们的文曲弟兄他今年要接任的是我们的产业的部门，所以各位我们有很好的音响设备，有很好的座位这些的安排，还有很好的环境，这个都是在产业的部门，包括水电瓦斯这些都是我们的产业部门来管理的，所以相当的繁重所以请弟兄姐妹也能够多为我们的产业执事祷告如果电灯坏掉或者是或者是什么设备坏掉的时候，请轻声的告诉他说什么东西坏掉，可不可以来帮忙一下？但是不要大声的斥喝因为其实很多东西坏掉，需要弟兄姐妹来提醒，来帮助我们的产业执事能够来维修维护这些的我们的产业。好，那第三位就是我们的崇拜执事我们的荣泽弟兄，他是负责我们的崇拜的部分，那也是我们的执事群里面最年轻的一个服侍的同工所以我们为他祷告。我们的这个去年的那个圣诞晚会，还有所有的这些的，只要节日或者是我们平常主日的聚会，都是由我们的这个我们的崇拜执事来负责的，所以我们要为他来更多的关心祷告。
好，那中间这一位很好，站在 C 位哈，这个人好，这个人就是我们的教育部好，教育部长就是我们的今年是我们的茂林弟兄，他是担任我们的教育部的部长。好，所以各位知道教育部是天下第一大部哈，所有花钱最多的应该要在这里。好，所以我们要多为我们的这个教育祷告，希望我们的教会的教育宣教能够更多、更美好的有一些的服事。好，所以我们要为我们的教育执事来祷告。好，那我们也为着我们的下一位哈，这位是我们的俊奎弟兄。好，俊奎弟兄，好，是我们的牧官的这个执事。好，那提到牧官就知道，就是只要牧师有什么事情就要找他哈，或是弟兄姐妹有什么事情不好跟牧师反映的也要找他啊，就是或者是办公室有一些什么需要改进改善的，不好直接讲，那么一样要找这个我们的这个牧官执事啊，所以请为我们的牧官执事祷告，他是我们的桥梁，是我们跟弟兄姐妹的沟通的桥梁啊，所以要善用他，好吗？好，能够好好的我们能够跟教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建议，或跟牧师有什么样的建议，都可以跟我们的这个牧官的执事来做这个交通分享。好，然后再来这个倒数第二位这一位，好，这位是我们的管家婆，就是我们的这个不是会计，是我们的那个这个叫做财务的这个大臣哈，是我们的管钱的财务大臣，所以所有的经费都要经过他的哈，所以我们的很重要的执事在我们当中哈，只要负责所有的财务的部分。好，那最后这一位呢，就是我们今天的司会啊，我们的德强弟兄。好，他所管的部门就是我们所有的小组啊，所以他手下到今年开始，我们有8个小组在他手上，所以他手下有8个很重要的部门在他的手下啊，所以求上帝帮助，让我们的这些执事他们都很认真的服侍参与在我们的当中。好，那我们请我们的执事们转过来，我们要一起来在上帝面前有这样的立约哈。好，请听宣召，各位同工们。今天我们奉主的名，要为我们当中的我们的执事来为我们的这些执事来做这样的一个就职典礼。上帝所拣选，上帝必赐福使用，使他们恩上加恩，利上加利，对本堂的圣工有许多的贡献。那么我们现在就要来一起来攻读这个就职祷文。我们的祷文是一起攻读的，牧师也是执事中的一员啊，所以是我们一起来攻读这样的一个执事祷文。好，我们一起来念这个执事祷文，请我们的执事们一同来念啊，请。无所不能、无所不知、无所不在的天父上帝，今天你卑微的仆人们一起站立在你的面前，我们靠赖主的恩典，蒙你拣选，被你使用，我们自己深感不配，唯求主怜悯洁净我们，使我们成为圣洁，合乎主用。又求主厚赐智慧与聪明，使我们灵巧像蛇，寻良像鸽子，在凡事上查验何为上帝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求主帮助我们，使我们能以做你忠心的好管家，在神家尽忠，凡事讨你的喜悦。这都是靠我们主耶稣基督求的，阿们。虽然是这样的一个祷文，但是我们还是要在这些执事们当中来询问他们的一个服事的意愿。好，所以同工们在教会当中圣工上，你要尽执事的本分。现在在上帝面前，也在会众面前问你们几个问题，请你们以庄重的敬虔的心来回答。你们是否愿意把自己的聪明、智慧、才华、时间，以致金钱都重新奉献给主，分别为圣，由主管理，归主所用，做他忠心的好管家。好，你们是否愿意在生活上敬虔度日，并在言语、行为、爱心、信心与清洁上都做信徒的榜样？你们是否愿意在信仰上尊基督为主，在心智上做众人的仆人，殷勤而又谦卑，勤劳但满有喜乐，在神家尽忠侍奉，同心合意兴旺主的福音？好，我们弟兄姐妹已经听到我们的这些执事们他们的立约。好，
请听圣经的教导。教会领袖的助手也必须有好品格，他们必须说话诚实，不酗酒，不贪财，应该以清白的良知持守信仰的奥秘真理。他们应该先受考验，没有问题才可以担任职务。女助手也有好品性，不说闲话，要端庄，事事都诚实可靠。所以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你们务要坚固，不可摇动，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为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不是突然的。我们来为我们的执事们来祝福。愿上帝赐你们出人意外的平安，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使你们永远幸福，敬爱上帝和他的圣子我主耶稣基督。又愿圣父、圣子、圣灵三位一体的主常与你们同在。阿们。好，请我们转过来哈，让我们的弟兄姐妹再次的，我们来拍手来来庆贺他们能够来就职这样的一个典礼啊，他们服事都不容易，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希望教会里面也有一个新的好的文化，就是我们多赞美肯定啊，多一些赞美跟肯定。遇到我们的同工执事们的时候，多一些肯定他，哇，你做得很棒，你做得很好，让他可以有信心的继续在服事哈。好，我们谢谢我们的这几位的执事们，谢谢。好，请回座。好，接下来我们有几位也是相当重要的，各位我们的老师们就是教导我们的孩子们的这些老师，还有我们的成人主日学的老师，也要在众人面前来立约。好，那这是一个相当重要的事情，因为老师是一个教导者，是一个重要的角色，所以在教会里面这个角色是不能缺的。好，我们要请我们的我们的主日学老师跟我们的成人主日学老师都到台前来哈，我们要一起来立约。好，请我们的老师们到台前来。好，这个平常他们都是在2楼比较就是儿主的老师了哈，都在2楼比较没有被大家看到。那成人主日学就是在我们这个上课的时候才会遇着的这几位的成人主日学老师哈。好，那我们做一下这几位的分别哈，跟分类哈。好，我们的各位看到我们的儿主老师阵容相当的坚强哈，我们的这个苏怡校长他去年是我们的这个教育部长，那今年他继续来担任我们的儿主的校长，来继续我们的教育的工作。那这几位在我的左手边这几位都是我们的儿主的老师哈，他们在儿童的教学上面都是相当尽心跟忠心的。好，所以我们可以很放心的把我们的孩子交在他们的手中。那也请弟兄姐妹要常常为我们的老师们祷告，让他们可以有教导的恩赐、聪明，能够来教养我们的孩子，让他们的能够在成长的过程当中有好的老师来带领。那在我的右手边右手边这一排的就是我们的成人主日学的老师。那我们这几位成人主日学老师，他们也许不同的教学的内容，但是都丰富我们在信仰的生活跟生命。那我们也一起来为这些的老师们来做这样的一个立约哈。好，那请我们的老师们请转过来哈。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我们站立在上帝面前的这些人，是要答应他们的选召，来担任教会里的主日学的教诲与指导的工作。他们既然以虔诚的心将自己奉献给上帝，从事主日学工作，那么我们就当以热诚的心支持他们，替他们代祷，求上帝感动他们，使他们诚心奉献自己，以喜乐和感恩的心，谆谆教导儿童与成人走当行的路，归荣耀与上帝的圣名。让我们一起来听这个训诲。你们都不是自己的人，因为你们是重价买赎来的，所以要在你们属上帝的身子与灵魂、生活与工作上荣耀天父上帝。你不要轻忽所得的恩赐，要以宣读、劝勉、教导为念。你们中间若有缺少智慧的，也当求那后赐与众人，也不斥责人的上帝，使你们在主日学工作的侍奉上满有他的
智慧与喜悦，多结善果。好，那老师们，请我们一同来同声的祈祷。永生的天父，你呼召我们侍奉你，也应许给我们恩惠和力量，使我们能成全你的旨意。求你在我们奉献自己做主日学工作的时候，看顾我们，使我们更明白和更羡慕你的真道，以致促进你天国的事工，归荣耀于你的圣名。这是靠我主耶稣基督求的，阿们。让我们一起来为主日学老师来祷告。无所不能的天父上帝，我们为我们的主日学老师们来献上祷告。他们无论教导儿童或是成人，他们都忠心的摆上，将他们所知道的一切能够来教导他们所教的学生。愿你带领他们，让他们忠心侍奉，成为众人的榜样，成为学生的榜样，成为儿童的榜样，成为我们所有的这些弟兄姐妹们的榜样，让他们所教导的能够深入人的心中，使人能够悔改反省，并且能够来归向主的圣名。愿你施恩看顾，祝福我们的同工们，我们的老师们，工作、家庭、生活一切蒙恩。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弟兄姐妹，我们请转过来哈。好，弟兄姐妹，我们来拍手来祝贺我们的这些的老师们他们的就任哈。好，以上谢谢。好，请回座，谢谢。好，我们第三组要来这个就任的就是我们的诗班班员。各位弟兄姐妹，其实每个礼拜要练诗、要唱诗都是不容易的，特别他们要受到严格的规范。很多人都以为说唱歌很容易，其实唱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特别要献给上帝的歌更是要谨慎。所以他们每个礼拜都受很严格、很严厉的这样的指导，但是他们愿意能够来接受这样的指导，因为要把最好的献在上帝的面前。好，所以我们要请我们的诗班的班员我们请诗班班员就地，我们能够站立，我们一起来预备来做这样的一个诗班的这样的一个受职跟立约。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赞美感谢上帝，为我们中间有人献自己做诗班的一员。诗班的责任是在人间美好的声音欢喜赞美上帝，也领导会众唱诗赞美上帝。现在我们的诗班班员已经在各位的面前，我们要以感谢快乐的心来欢迎他们，也要举行一个隆重的受职的典礼。好，那我会问以下的问题，请你们来回答。你愿意成为诗班班员的一员吗？你愿意遵守诗班的规则，殷勤练习，谦卑侍奉，热情唱诗赞美上帝吗？你愿意在上帝的圣殿中尽侍奉的本分，同时也寻求灵性的长进，使你更好的服侍上帝吗？你愿意生活圣洁，竭力追求完全，使你的一言一行都与圣诗班员的身份相称吗？好，我们听到我们诗班员的这样的一个历史，那我们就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诚心的欢迎我们的诗班员投入诗班的侍奉，也以他们的歌声来服侍上帝为荣，并且相信他们口中所唱的也是他们心中所信的，我们所信的也必是我们生活所行的。求天父施恩给我们的诗班班员，使他们今生与来世歌颂他、荣耀他，这都是靠我主耶稣基督求的，阿们。好，我们来为我们的诗班员祝福，愿主赐福你们，保护你们，愿主用他的脸光照你们，赐恩给你们，愿主向你们扬脸，愿你们平安，阿们。好，我们的诗班班员请向后转好，让我们所有的弟兄姐妹们来看到我们的诗班班员，他们是认真的在上帝面前的侍奉好，谢谢。好，请回座，谢谢。感谢每一位在上帝立约的人，我们也相信，就是
不论是我们的执事、我们的服侍同工，还有我们每一位会众，都愿意尽分力在教会当中，我们都与上帝立相同的约。接下来我们请我们本堂牧师蔡永文牧师为我们证道，证道的题目是先是儿子，后做仆人。我们请牧师。好，弟兄姐妹，我们刚刚看到我们的同工们他们的立约跟立誓，我不晓得你心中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悸动，就是如果可以的话，让我们能够在上帝面前有美好的侍奉，不是只有我们当中的这些立约的我们的这些的同工们，我们自己也跟上帝有这样的立约，愿上帝使用我们的一生，让我们的一生都为上帝所使用。亲爱的弟兄姐妹，千万不要以为只有在教会里面有名称的人，他们才能够服侍上帝。其实我们的这些同工们，他们也需要很多的同工的扶持跟协助。所以我们要先能够成为一个好的一个信徒，好的一个信仰者，我们才能够来被上帝使用，成为服侍人的人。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所有的弟兄姐妹，我们不是坐着等着喂养，而是我们也能够起来，能够服侍需要的人，让他们也能够得帮助。愿上帝带领我们。好，那开始前先跟大家问一下，因为我们当中有台语堂的弟兄姐妹，咱有台语的兄弟姊妹哈，咱的台语堂的兄弟姊妹感谢上帝，让咱会当伫遮来甲咱的华语堂的兄弟姊妹伫遮共做礼拜详时咱也会当伫遮来欢迎大家。咱会当共一伙来做礼拜，这是真水真好的代志哈。所以弟兄姐妹们，如果你有看到我们台语堂的弟兄姐妹，也请大家都能够彼此的这样的问候。我们教会是一起的、一体的，虽然我们有分台语堂、有分国语堂，不同的时间做礼拜，但是我们都有同一位上帝、同一位主、同一个信仰，所以我们也在同一个教会的里面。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可以有这样的美好的团契。好，所以问大家一下，知影顶面写什么不？第一个是什么？长安能这个大家太好了，太厉害了。好，第二个呢？好，硬菜是什么？知道吗？空心菜，太厉害了。好，炒鱼肚这个当然应该知道了哈。好，最下面那个呢？炒蝼笋，炒蝼笋啊。好，这个因为我们现在在台湾大概都是很自然语了哈，有时候国语、台语是掺杂着。求上帝帮助，让我们也能够知道原来这些东西是什么。所以如果去点菜的时候，万一有这个炒硬菜，那个不是菜很硬哈，不是，是这个是空心菜或是炒蝼笋，不是炒楼房，是炒那个芦笋炒芦笋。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多学一些另外一种不同的语言，才能够我们可以彼此有更多的理解跟了解好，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我们一起念，请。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今天是2024年的第一个礼拜。那卫理公会在每一年的第一周，我们都叫做立约礼拜。那同时也是我们的圣餐礼拜。好，那所以第一个或是第一次都是相当的重要的。所以今年是2024年的第一个礼拜，在我们现在正在我们进行当中崇拜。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有这样的时间，我们与上帝有美好的立约，有美好的一个新的开始。当然，很多弟兄姐妹会问说那我以前都立过很多约，不一定都会达成。事实上，弟兄姐妹，不是我们一定要达到什么样的标准或目标，上帝才会爱我们，而是当我们往这个方向来行的时候，至少我们不是退后的，至少我们是往前行的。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积极的往前走，往前行，而不是再被过去的，或是再被不好的，或是再被以前的这些的重担给捆绑。在基督里，我们都是自由的；在基督里，我们都成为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所以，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在2024年开始，
我们有一个新的跟美好的开始。当然有很多人说，一开年的时候元旦的第一天就有很多事情发生，各个地方都有很多的一些不平安的事情。然而各位知道，尼拓生弟兄他有这样说，他说没有主的保护，我们就没有一处平安；有主的保护，在各个地方都是平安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也许我们不一定每一天都听到平安的事情，但是我们能够在主的保护当中，我们相信每一件事情，上帝必然带领我们有平安。即使不是我们想象中的平安，也有叫做出人意外的平安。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即使不是我们期待中的那个样式，也仍然有上帝的平安在我们的当中。愿上帝来带领我们。好，所以今年我们的教会的目标就是要把教会带进到家里面去。好，所以在我们还没有这个开年之前我们牧师就已经有把这个我们的家庭礼拜的一些的祷文或者是我们的程序已经有送到各个小组里面去。我们期待今年在家里面，我们都能够开始建立有这样的一个祭坛在家里的地方。那当然有很多人会问说，牧师，我没有办法，家里每一个人都能够同一个时间回来。那弟兄姐妹不用担心也不要觉得有压力，因为这个是一个范本，不是叫大家都一定要按照这样做，而是至少让我们在家里开始能够有一起祷告的时间。在我跟师母在家里面的时候，我们已经执行了2年的时间。每一天晚上我们在睡觉以前，我们一定2个人彼此为对方祝福，彼此为对方祷告。所以我们最少，如果家里面没有所有的人都一起回来的时候，至少我们可以跟回来到家里的我们的家人有一起分享跟祷告的时间。愿上帝带领我们，即使只剩下夫妻2个人，也是可以彼此的分享跟代祷。那有人说，那牧师，那我只有1个人，那怎么办？那感谢上帝，我们1个人就在家里面也成为一个家庭的祭坛，把我们自己献在上帝的面前，让我们自己可以在这个安静的时刻，可以跟上帝有美好的连结。1个人跟上帝有美好的连结，2个人也可以跟上帝有美好的交通，3个人以上就可以一起有聚会了。所以希望我们今年开始，我们能够在家里面有这样的一个好的循环，不见得所有的家人都要在一起，但是能够在一起的家人，我们就一起有这样的时间来做这样的一个家庭的祭坛跟家庭的侍奉。愿上帝带领我们，让家里面成为祷告的地方，成为赞美的地方，成为敬拜上帝的地方好，所以今天的圣经，各位如果看今天的圣经跟今天的立约相当的重要，有很大的连结。为什么？今天的题目叫做先成为儿子，再成为仆人。很多时候我们的服事是先服事了，然后再考虑到说好像我服事得很累很辛苦了，好像为什么我要来做这个事情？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的次序颠倒错误了，你就会发现服事不是甜蜜的，服事是越来越痛苦的，服事是一个重担。当你能够开始看到服事是喜乐，服事是一个快乐的事情的时候，那表示我们的次序是对了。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圣经里面，在今天经文里面第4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4节有一个人出现了。第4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一起念来。照这话，约翰来了，在旷野施洗，传悔改的洗礼，使罪得赦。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出现之前，有一个人，这个人叫做施洗的约翰。这里说照这话，这个话是圣经里面的在旧约里面的话语，在以赛亚书的40章第3节的地方提到说，在旷野有声音喊着说，预备主的道，修直他的路。好，所以在耶稣降生前500年的时候，以赛亚先知就已经预言说，有一个人要出现，他要在旷野那里要来大声的呼喊说，预备主的道，修直他的路。这个人是在为耶稣来之前，要做一些的宣布跟宣告，这位君王即将要来到。好，所以他是为这位君王先出来说话的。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
很多人都希望说，我们要为上帝说话，我们要在教会里面来讲上帝的话，或者是我们要做一个教导者，包括像刚刚我们有这些的老师们，包括像刚刚我们有这些的小组长，或者是我们教会里面的执事们，我们有很多想要为上帝说话，但是要为上帝说话之前，要先记得我们要先听上帝说话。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常常只想帮上帝说话，但是我们却没有安静来听上帝的话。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先来听上帝说话，才能够为上帝说话。好，所以第7节的地方，这一位这个有名的像先知型的这样的一个人物，当他出现的时候，很多人都会认为说，他应该是要来的那一位，他应该是那个明星，他应该是一个将来被上帝大大重用的那一位。但是这一位弟兄，这个施洗约翰，他却是一个谦卑到不行的人。我们来看一下第7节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7节一起念来。他传道说，有一位在我以后来的，能力比我更大，我就是弯腰给他解鞋带，也是不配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人他比耶稣早出现，这个人他比耶稣更有名。在耶稣还没有出现的时候，他是最有名的，他是一个布道家，他是一个非常被上帝重用的人，但是他却说，有一位在我以后来的，能力比我更大，我就是弯腰给他解鞋带，也是不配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过去解鞋带是奴隶的工作，所以他说，我连一个奴隶我都配不上，我都当不了这个角色。他是一个有名的老师，但是他却谦卑他的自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在服事当中，有时候往往失焦了。所谓的失焦，就是有时候我们的服事很棒很好，被人称赞以后，我们就会忘了自己是谁。然而施洗约翰他很清楚，他说，有一位在我以后来的，能力比我更大，我就是给他弯腰解鞋带，也是不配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的教会里面有更多更美好的传承跟传统。我所谓的传承跟传统，就是也许你是比较早服事的人，有一天当你要卸下服事的工作的时候，让我们也可以常常学习说，在我以后来的比我更大，在我以后来的来接我的工作的，比我会做得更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不管在职场或是在教会里面，我们常常会看到一个事情，就是什么？常常是前面的讲后面的，然后后面的批评前面的。听得懂那个意思吗？什么叫做前面讲后面的？后边那个来，那不可以啦。那没有人来家服侍。这两不好。很多时候我们常常是咒诅后面的人，好，然后后面来接的人都是做什么？批评前面的。你看他头前你都没在做，都没在做什么那就败。所以在教会里面，我们不应当有这样的文化，因为这个是属世的文化，批评是属世的文化。在教会里面，我们应当有更多的赞美、肯定跟鼓励。当我们是服侍者，我们要交棒出去的时候，让我们记得交给后面的人，要告诉我们后面的人，还有所有的弟兄姐妹说，在我后面来的比我更大，比我更好，他会做得比我更好的。而后面接的人，我们也要感谢前面的人，感谢他们愿意能够交棒给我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教会里面一个美好的服事，不见得是你要做得多美多好。很多时候我们常常以为要做那个叫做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事情，很多时候我们常常失焦变成这样。其实我们在教会里面的侍奉应该是承先启后，而不是空前绝后。听得懂意思吗？什么叫空前绝后？知道吗？以前的人没有做过，然后以后的人接不上，这个叫空前绝后。好，然后什么叫承先启后？以前的人曾经做过什么？当我承接完之后，我能够继续再交棒给下一个人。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没有任何一个人是完美跟完全到都可以一直做每一件事情。求上帝怜悯。我很感谢上帝，是我们的教会有很好的这些的过去的几位的我们的长辈前辈，或者是我们的传道人，他们都立下了很好的根基。所以
我来接我们的荣光堂的时候，我觉得很感谢上帝，是我们因着有前面的这些的前辈，他们的付出跟努力，以至于我们才有现在的基础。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是踏在这个基础上继续的往前行。各位如果有印象的话，各位知道去年当然这是牧师有在周报上面我们定的一个目标。我们去年的人数目标是170个人。各位知道我们在12月24号我们的聚会人数有多少？知道吗？168，我们差了2个，我们就要达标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但是我们很感谢上帝，没有达标没有关系，让我们今年继续的往前行。因为我们希望教会里面是更多的人来听福音，不是只是为了人数，我们希望更多人来听福音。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个基础上继续的往前行。各位，我们要期待有一天荣光堂要破200，好吗？荣光堂要往200的目标迈进，好吗？我们只差几个人而已了，我们往200人迈进。我们的教会会成为一个200人的教会，会成为一个在高雄地区可以成为祝福人的教会。我们不是只有被喂养或是被帮助，我们能够去帮助人的。让我们今年能够往这个目标来走。好，所以谦卑的基督徒是一个可爱的基督徒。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能够领受这些的祝福跟恩典，或是领受前人给我们的，是我们原本是不配的。我们需要能够感谢这些我们之前的这些人他们的付出跟服事。好，所以施洗约翰虽然他知道他是在前的那一位，可是他说其实我是在后面的，因为有一位在我的前面。他说我来，第8节我们来看一下，他说我是用水给你们施洗，他却要用圣灵给你们施洗。所以施洗约翰他已经看到那个不一样的地方，是我用水来施洗，带领人能够来悔改，来认识上帝。但是有一位比我更大的，这一位他是要用圣灵来施洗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服事不是靠自己，服事是靠什么？要靠圣灵在我们的里面给我们帮助。好，所以圣灵不是要彰显自己，圣灵是要彰显圣父跟圣子的。所以圣灵是要来荣耀圣父跟圣子。所以耶稣来透过圣灵来让人可以看见这个上帝的儿子就来到人间当中，能够来服侍人。上帝透过圣灵的一个显现，让人可以看到上帝的儿子所行的都是在圣灵的里面的工作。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耶稣却跟一般人一样进到约旦河里面受洗。第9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9节，一起念来。那时耶稣从加利利的拿撒勒来，在约旦河里受了约翰的洗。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很奇妙的地方，就是施洗约翰说要来的那一位比他更大，可是他却是帮耶稣来施洗。耶稣是比他大的，可是为什么不是位分大的帮位分小的施洗，而是这一位来帮耶稣来施洗？当然马太福音里面有提到说这是要尽诸般的义，但是请弟兄姐妹要知道，这其实里面有一些奥妙的所在。好，我们看一下后面。好，我们看一下第10节，我们一起念来。他从水里一上来，就看见天裂开，圣灵仿佛鸽子降在他身上。好，所以施洗约翰已经去证明说，那一位要来的有圣灵与他同在的这一位，他说有圣灵与他同在的这一位是比我更大的。他说我给他解鞋带也不配，他是用圣灵来给人施洗的。然而当施洗约翰要为耶稣施洗之后，天忽然开了，圣灵就仿佛鸽子降下，落在他的身上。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一个开始，这是一个新的开始。亲爱的弟兄姐妹，有很多人以为说受洗好像就是一个完成，其实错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过很多人在教会里面受洗领洗，其实领洗是一个新的开始。耶稣为什么要领洗？因为过去是人子，过去是人的儿子，现在他要执行的工作是上帝的儿子的工作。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一个新的开始。受洗之后代表我们成为一个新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所以耶稣的受洗也代表这是一个新的开始，他的事工要进入到另外一个新的阶段，这是上帝的工作。
而不再是成为木匠的儿子。上帝的儿子要成为服侍众人的，木匠的儿子也许只有服侍自己的家人，服侍一小群的人，但是上帝的儿子要服侍世界所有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为什么要受洗？因为这是一个新的侍奉的开始。我们来看一下以赛亚书11章2节，这里提到上帝的灵住在耶稣的里面，成为什么样的一个情形？我们来看一下以赛亚书11章2节，我们一起念来：耶和华的灵必住在他身上，就是使他有智慧和聪明的灵，谋略和能力的灵，知识和敬畏耶和华的灵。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一个儿子身份的这样的一个灵的展现，他是有智慧、有聪明的、有谋略、有能力的、有知识跟敬畏耶和华的灵在他的里面。上帝的儿子透过圣灵显出来，让我们可以看到上帝也为他的儿子做见证。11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11节，一起念来：又有声音从天上来说，你是我的爱子，我喜悦你。好，亲爱的弟兄姐妹，其实这里有2个部分，耶稣成为上帝的儿子，也成为上帝的仆人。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天主教的圣经他们的翻译，他说：你是我的爱子，我因你而喜悦。知道那个差别在什么地方吗？你是我的爱子，我因你而喜悦。我们今天的宣召经文里面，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这里说你是我的爱子，我因你而喜悦。你可以看到天父上帝跟儿子那样的一个亲密，那样的一个美好的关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服事不是因为你被要求，服事是因为你跟上帝有美好的关系，不是因为你做得很好，上帝喜欢，而是因为你就是他的儿子，你就是他的孩子，所以上帝喜悦你。好，我们来看一下原文在什么地方。诗篇的第2篇第7节，我们来念一下诗篇第2篇第7节，一起念来：受膏者说，我要传圣旨，耶和华曾对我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好，所以诗篇第2篇里面就已经提到这样的一个身份，儿子的身份，你是我的儿子，你是我的爱子，我今日生你。所以耶稣基督的这样的一个显现，让人看到神的儿子就在我们的当中。以赛亚书42章1节，我们来念一下42章1节，一起念来：看啊，我的仆人，我所扶持、所拣选，心里所喜悦的，我已将我的灵赐给他，他必将公理传给万邦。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看到神的爱子跟神所喜悦的这样的一个差别在什么地方，知道吗？你要先成为上帝的孩子，才来成为上帝的仆人。你不是先成为上帝的仆人，草咖啡戏，然后才成为上帝的孩子。你要先成为在神的爱子里面有这样跟上帝的美好的关系，才来服侍上帝。好，所以侍奉不是因为教会需要你的帮助，不是因为你有很多恩赐才干，不是因为你信主好几年了，不是因为你是一个好基督徒，也不是因为牧师鼓励，而是因为你对上帝的感恩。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对上帝有多少的感谢跟感恩，就看你能够在你的侍奉上面，你是多忠心的摆上。你不是为了人来服侍的。很多时候，很多人说啊，我来教会里面，我是来帮牧师做事，或是我来帮哪一个弟兄姐妹，或是我是来做一个什么样的事情，都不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是为了你对上帝的感恩。你做任何的服事，都是基于你对上帝的感恩，而不是谁叫你做什么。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成为一个服事者，是一个感恩的服事者，而不是只是因为接受到一个命令要去做完这个事情。所以寇绍恩说，领受恩赐是为了要服事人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有各样的恩赐，让上帝来使用你，能够使人来因着你得到服事跟侍奉。好，所以今天的经文有几个可以给我们提醒的。第一个，生命的优先是先做上帝的孩子。好，所以你为什么要侍奉上帝？这个是我们要常常问自己的。你侍奉的原因是为了什么？你侍奉的原因是为了什么？如果不是因为上帝的爱，恐怕我们有点失焦了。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对准那个焦点，是因为上帝爱我，我愿意回应他。好，所以如果，请大家注意哈，如果你真的忙着读经、祷告，忙着聚会、服事，但是你忘了去享受天父的爱，
那你真的就是太忙了啊！请记得，服侍上帝不是成为你的重担，读经祷告也不要成为你的重担。如果你是爱上帝的人，你就会觉得读上帝的话，跟上帝祷告，这是一个亲密的，跟上帝一个亲密的关系，而不是要求。所以弟兄姐妹们，请记得牧师要讲的，不要让你的灵修变成律法，不要让你的灵修变成律法。你的灵修是你跟上帝美好的关系，是你跟上帝美好的时间，不是变成律法。所以牧师从来不会要求大家说你要每天读多少圣经，你每天要祷告几个小时，不用的。为什么？因为你跟上帝的关系很好，你一定会喜欢读圣经，会喜欢祷告。所以用这个判准来说，就是如果你不太喜欢读圣经，不太喜欢祷告，那么可能你跟上帝的关系不太好。听得懂意思吗？所以要记得，你要享受天父的爱，而不是只是要先做事情。好，所以安静祷告等候，直到内心有真正的平安。所以当你如果服事很混乱的时候，当你做事情很多很繁杂的时候，请记得要先安静一段时间。我有一个新约的老师，每次他来上课的时候，他都会这样，他说：“请同学们安静几分钟，请同学们安静几分钟。”在几分钟之后，安静之后才开始上课。所以他那个安静是什么？让我们的心先沉淀下来。有时候我们太焦急的去想要做某些事情，反而会失焦了。安静祷告等候，直到内心有真正的平安。让我们学习能够安静跟等候。第二个，愿意被圣灵带领的才是上帝的孩子。我们来看一下罗马书8章14节，一起念来。因为凡被上帝的灵引导的，都是上帝的儿子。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被上帝的灵引导，那么你就是上帝的儿子。上帝儿子的灵就住在你的心里面。好，所以哥林多前书12章13节，他说：“我们不拘是犹太人，是希腊人，是为奴的，是自主的，都从一位圣灵受洗，成了一个身体，隐于一位圣灵。”所以教会我们是基督的身体，一个身体。教会里面我们都从一个圣灵来领受这些的恩典跟受洗。圣灵充满在我们的教会里面，让我们无论是为奴的，是自主的，是犹太人，是希腊人，或是我们是什么样族群的人，我们在教会里面就成为一体。在教会里面，我们能够领受同一位圣灵在我们的里面。愿上帝带领我们，我们虽然有不同，但是我们有同一位圣灵在我们的当中。所以今天我们也要与圣灵一起来同行。很多人不晓得圣灵在我们的里面那个感受像什么。各位如果有看过老鹰或是鸟在飞的时候，其实老鹰没有很多拍打，为什么？因为它都是用翱翔的，它会用风的力量。各位如果是像小麻雀，都要振翅，对不对？还有很费力气的。为什么老鹰会飞得比麻雀更快？因为它懂得借用风的力量。各位知道圣经里面讲圣灵像什么？圣灵就像风。所以如果你要得力，请你不是靠自己的力量，而是要透过风的力量，你才能够往上升。所以我们要靠圣灵的帮助，圣灵在我们的里面证明我们是上帝的孩子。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要先成为仆人，你要先成为孩子，成为孩子才来成为上帝的仆人。好，第三个，先做上帝的孩子，再来做仆人。你不是靠自己的努力，而是依靠上帝，与上帝同工的。好，所以当我们能够看到别人的需要的时候，我们领受恩典，也让我们可以成为给恩典的人。所以当我们服侍他人的时候，其实我们也在服侍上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千万不要把服侍看成有大有小，每一样服侍只要是服侍在人的身上，就是服侍在上帝的身上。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今年我们也有美好的服侍跟侍奉。所以为首的要像服侍人的，这是教会跟社会不一样的地方。社会里面我们最近看到太多选举，都是希望人家能够来服侍他，或者是以后他当官之后他就要怎么样做。亲爱的弟兄姐妹，不是的，在教会里面是什么？为大的要做最小的，为首的要做众人的仆人。让我们的教会里面充满更多服侍人的仆人，而不是指挥别人的人。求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的教会能够成为一个能够使人得祝福的服侍人的
一个教会，而不是只是享受那个指挥，或者是享受那个去说别人，或是去指导别人的这样的角色。让我们成为一个愿意拿起畚斗、拿起扫把，愿意拿起这些的服事的工具的这些人，我们能够在教会里面更多的服事人。愿上帝来带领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怜悯的天父，让我们能够先成为你的儿女，并且能够在成为你儿女之后，来成为你的仆人。愿你施恩来带领我们，让我们不是把工作当作优先，而是把与你的关系当作优先。愿你施恩看顾，让我们先成为孩子，再成为仆人。愿你引领我们新的一年，让我们与你有美好的服事，有美好的侍奉，并且与你有美好的关系。愿你恩待我们，让我们的服事跟侍奉不是重担，而是喜乐。愿你恩待我们，坚固我们的信心，靠你而得的喜乐是我们的力量。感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我们接下来，我们一起唱，圣餐诗歌《与主合一》，在新娘诗选的第300首，我们唱第1段。会动请起立。请坐。以前台湾，特别男生，早期在台湾是很有权柄的。我记得我小的时候，我很怕我的爸爸。我的爸爸回到家里面，只会问几件事情：你长得多高？现在多重？考试几分？所以，你知道，跟父亲的关系其实有点恐惧跟害怕。我的弟弟比我更怕，因为只要爸爸回来，一定是躲起来。然后我只要跟爸爸讲话，一定是流着眼泪。为什么？因为不晓得爸爸又要来讲什么、骂什么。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跟自己的爸爸妈妈的关系，不见得是好的，所以以至于我们会觉得天父是这样对待我的。跟大家讲一个实况，就是当我信主之后，我一直热心在教会里面侍奉。我不是马上就成为传道人，我是国中3年级的时候信主的。所以我们当中的年轻孩子们，如果上帝有呼召你，你要记得跟上帝说：“我在这里，请差遣我。”但是因为父亲的形象，让我受了很大的伤，所以我开始服侍上帝的时候，我心里是恐惧的。那个恐惧就是好像上帝要我为他做什么，上帝都命令我要为他做什么，上帝要我做一个好孩子，上帝要我做一个好人。可是事实上很辛苦，很累，服侍到最后会变成什么？这里也不好，那里也不好，因为教会里面有很多叔叔、伯伯、阿姨们，他们一定也会说：“哎，你还不够好，你要更多、更好，你要更强，你要更怎么样？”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常常在那个压力下，会觉得说服事是一个重担。我一直为弟兄姐妹祷告，因为各位知道，牧师常常为弟兄姐妹祷告，心里有一个很大的难过，就是我们不太喜欢领受跟接受服事。你知道，每一年牧师只要选执事同工的时候，都是最困难、最烧脑的时候。为什么？因为大家都不喜欢当，没有一个人想要当执事。然后
小组长也是没有任何一个人想当小组长，没有任何一个人想参与侍奉。为什么？因为大家都觉得好辛苦、好累啊，谁想要去做这个烂缺呢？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很辛苦，因为我们常常被过去的那个印象给辖制。我们常常认为说，好像这个父亲是很严厉的父亲。然而耶稣来告诉我们，他说他是上帝的爱子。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感受到你是被爱的那一位吗？没有任何的条件，没有任何的要求，上帝说你就是我的孩子，我喜悦你。不是因为你考100分，不是因为你今天当一个好孩子，不是因为你今天身高很高、体重很重，所以你就成为这个爱子。不是的，没有任何的条件，耶稣就是这样的一个上帝的爱子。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也是上帝的爱子。不是因为我们表现多好才可以来侍奉上帝，上帝常常是透过有意愿的人，而不是只是他很强或是很厉害的人。上帝不见得要用很厉害的人，上帝反而要用那个谦卑、愿意被上帝来使用的人。所以牧师曾经跟大家讲过说，牧师现在身上带的这个圣带，这个叫做服侍的轭，那个轭是要套在乖乖的牛的身上才可以放得上去的。如果是野牛或者是野马，恐怕它还要经过一段时间的驯服，它才可以套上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我们愿意成为顺服上帝的人，那么我们才能够套上那个轭来服侍。如果今天我们是跳跃如野牛犊的话，那么恐怕我们就不太喜欢这个轭了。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服侍的轭。耶稣说他的轭是轻省的，他的担子是容易的，让我们来领受跟享受，真的服侍上是喜乐的。当我跟上帝恢复好关系的时候，我发现服侍是喜乐的，服侍是美好的，服侍充满很多的惊奇，服侍充满很多的冒险，但是服侍也充满很多的喜乐跟喜悦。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来进入那个信心的功课，去领受那个在服侍当中不是重担，不是忍受，而是享受；不是重担，而是轻省的担子。愿上帝带领我们，我们一起预备心来领受这个上帝的恩典，让我们能够在今年的一开始的时候的第一个主日，让我们预备来领受圣餐。看啊，我站在门外叩门，若有听见我声音就开门的，我要进到他那里去，我与他，他与我一同坐席。你们若真实悔罪，与人亲爱和睦，立志自心，从今以后遵主的命令，行主的道，就当存信心前来到全能上帝的台前，谦虚忏悔，领这圣餐，得受恩惠。让我们一起来攻读认罪文。无所不能的上帝，我主耶稣基督的父，创造万物、审判万人的主，现在我们承认及悔恨我们的种种罪恶。我们素来在思想上、言语上、行为上都有过恶，得罪主，干犯主的盛怒。现在我们诚意忏悔，求慈悲的父怜悯我们，为主耶稣基督赦免我们从前的罪，又赐恩典，叫我们从今以后改过自新，遵主的圣意，永远服侍主，将尊贵荣耀归于主的圣名。这是靠我主耶稣基督求的，阿们。请听解罪文。无所不能的上帝，我们的天父，主曾发大慈悲，应许将赦罪的恩赐给诚心悔罪、真实信靠主的人。现在求主怜悯我们，赦免我们，救我们脱离一切罪恶，激发我们，坚固我们，使我们勇于为善，能得永远的生命。这是靠我主耶稣基督求的，阿们。请听圣经上对谦卑懊悔的人所说的话：若有人犯罪，在父那里我们有一位中保，就是那义者耶稣基督。他为我们的罪做了挽回祭，不是单为我们的罪，也是为普天下人的罪。我们来读心中仰望文。你们心里当仰望主，我们当感谢我主上主。
无论何时何地，感谢主，圣父，无所不能、无始无终的上帝，这是理所当然的，也是我们本分所当做的。圣哉，圣哉，圣哉！天地万军的主，主的威严充满天地，愿荣耀归于至上的主。阿们。基督在十字架上替世人赎清罪孽，他又设立圣餐之礼，吩咐我们常常奉行，纪念他的受死，直到他再降临的时候，领受主所赐的这饼和酒，就是领受他的圣体与宝血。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拨开说：“你们拿着吃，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又拿起杯来，祝谢了，递给他们说：“你们都要喝，这杯是我立新约的血，为你们和众人免罪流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阿们。我们一起来同诵谦恭敬主文。慈悲的父，我们到主的圣桌前，不敢靠自己的义，唯靠主的大恩典。唯主永无更改，常施怜悯，叫我们能领受上帝爱子耶稣基督的圣体与宝血，使我们犯罪的身体和灵魂都可被他的宝血洗清，而获得丰富的生命。我们就常住在基督里面，基督也常住在我们里面。阿们。好，请服侍的同工到台前来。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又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弟兄姐妹，我们如果已经预备好，让我们等一下我们的小同工们帮我们喷上酒精之后，我们就依序的等一下来到台前来领受饼杯。无论我们是哪一个教会或是哪一个族群，让我们都能够在主里领受同一块饼，领受同一个杯。我们现在这个饼杯已经设计的比较不一样，我们现在是用一块饼来做分。那当然，也许你会吃到大的或是小的，那没有关系。如果太大片的话，那请你慢慢嚼就好了，不要一次吞下去不要一次吞下去。然后我们的同工们会帮你沾好，递给你。那请放心，我们的同工们手上都有戴好手套，请依序让我们的同工沾好饼之后，然后递给你，然后你拿到之后就直接吃了，然后吃了之后就回到你的座位上，然后来祷告，为你自己祷告，求主给你一颗儿子的心在你的里面。如果你还没有受洗，如果你还没有这个受洗成为基督徒，但是你已经信了，那么就请你将你的手放在你的心上，将你的右手放在你的心上，让我们在灵里面也能够领受这个饼杯。愿上帝来带领我们。好，我们请大家预备心先给你。主耶稣的身体为你舍，保守你十分的平安。耶稣的身体为你舍，保守你十分的平安。主耶稣的身体为你舍，保守你十分的平安。耶稣的身体为你舍，保守你十分的平安。耶稣的身体为你舍，保守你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你免罪流的，保守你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你免罪流的，保守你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你免罪流的，保守你十分的平安。
耶稣的宝血为你免罪流的，保守你十分的平安。2楼，少的。好，这个是2楼的，2楼，好的，好，这个好，谢谢。稍微摆一下。对对对。好，弟兄姐妹，如果你已经预备好，请我们就依序到台前来，我们谦恭到主的前面，然后预备来领受上帝的恩典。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让我们一起来领受这个饼杯。我们有2条线哈，可以这边来领来领饼跟杯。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我们有大片有小片哈，但是请大家不用担心，不是大片的功用就比较大，小片的功用就比较小。在基督里，我们无论是吃到大片的、小片的，我们都是统领主的身体跟宝血。好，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好，我们的同工会沾好饼杯之后递给你，好，所以不用担心。好，我们会依序的，请大家来到台前来领受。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4楼的弟兄姐妹也请到3楼来，一起来同领饼杯。如果你已经领了，就请回到位置上坐下来，让我们就一起来为教会祷告，为自己祷告，让我们重新恢复与上帝的关系，先成为儿子，再成为仆人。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先能够成为上帝的孩子，能够来到上帝面前，与上帝有美好的交通，才成为上帝的仆人。愿上帝带领我们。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我们这边有2道可以一起来分享哈，所以我们可以都一起来依序的来领受这个饼杯。好，这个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在基督里都十分的平安。愿上帝来带领我们。如果你还没有受洗，请你能够将你的右手放在你的心上，让我们在灵里我们能够来领受这个饼杯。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成为上帝的孩子，能够在上帝的面前。上帝要我们先成为他的孩子，而不是我们做了些什么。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成为上帝的孩子，才成为上帝的仆人。愿上帝来带领我们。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让我们领受这个饼杯，在新的一年当中，我们领受上帝的恩典，并且能够来领受上帝给我们极大的祝福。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让我们沾了饼杯之后，我们就来领受上帝的恩典。在这个新的一年里面，让上帝更多的祝福我们，让我们无论说话、行事、为人，都按照上帝的话来行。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我们恭敬的来到主的面前，谦卑的来寻求上帝的恩典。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上帝面前
恭敬的忏悔，寻求上帝的恩典。领受圣餐是上帝的恩典的机会，让我们能够来领受这个饼杯，成为上帝的儿女。我们成为一个有福分的人，是领受饼杯的人，领受上帝祝福的人。愿上帝带领我们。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还有还没拿到的弟兄姐妹，我们请同工能够就近到他们的身边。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愿上帝带领我们，在一年的开始，我们能够领受上帝的恩典，让我们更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在我们的当中。这是主耶稣的身体，为我们舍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耶稣的宝血为我们免罪流的，保守我们十分的平安。让我们一起来恭读奉献求恩文。赞美和感谢主，借着主耶稣基督舍身流血，得蒙赦罪与诸般的恩赐，现在将自己献给主，做清洁合宜清洁的活祭。恳求主使我们得蒙主的大恩鸿福。我们罪恶深重，原不配来献祭于主，但我们求主接受我们区区的至诚，因为主耶稣基督饶恕我们的过犯，所以唯有求主欢喜悦纳，不要计算我们的行为。但愿尊贵荣耀归于无所不能的圣父、圣子、圣灵三位一体的主，永世无尽。阿们。好，我们圣餐礼拜到这里。会众请起立，我们唱《与主合一》第2段。站立，我们一起做奉献祷告，也请司献同工到台前来。现在天父，在这新的一年，我们放下过去的软弱，定睛在你身上，向着标杆直跑。我们的疲惫，愿你移去；我们的眼泪，愿你擦干；我们的祷告，愿你垂听。接下来，我们要将我们一点点微薄金钱献上，作为主圣工使用。求主悦纳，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请起立，唱向主献成歌。我向主说声，我
高兴今天是我们荣光堂、台语堂、国语堂一同聚会的日子，我们一起来互相欢迎，我们一起来唱《我们成为一家人》。教会消息，因为时间有限，我快速报告哦。今天是这个2024的第一个圣餐主日，我们欢迎每一位弟兄姐妹参加。牧师在主日后11点45，原来周报这边写是201教室安排小组长的座谈会，那么我们现在改成6楼，欢迎每位小组长及同工带一位同工参加。那我这边顺便做一个广告，因为我是这个负责小组的指示哦。那么我相信每位小组长都在这个尽心尽力，无论在2023跟将来2024年，每位小组长都非常尽力。那么小组员，也许因为我们这个华人比较内向嘛，比较保守，比较害羞，所以有时候我们可能没有办法主动的告诉小组长说，我们能够做些什么。那我希望每位组员都能够适时的跟小组长说，请问小组长你需要我们帮忙你什么？那我相信每一位你们的主动的询问小组长这件事情，对小组长都是一个一份包袱的卸下。那也愿大家同样在神国努力。那么接下来继续报告，我们在1月14号11点45分，主日后会召开执事会，那麻烦执事这边同工请注意。那么1月20号在1月20号星期六10点，在高位有举办南区的会友及领袖暨牧职座谈会，欢迎我们邀请牧师及执事会主席及会友代表参加。那么在1月21号一样11点45分，主日后会安排这个招待及司线的训练。那欢迎已经参与服事及愿意了解侍奉的弟兄姐妹踊跃参加。那么本堂今年2024年目标定为牧养家庭建立祭坛。那我们同样，我们每位会友都为2024年的新目标祷告。那卫理神学院延伸班将于下学期3月1号每周五晚上7点到9点，这个开諮商辅导课程，助人技巧与其协谈，以圣经辅导实践应用。那这个欢迎弟兄姐妹关心祷告，而且参加。那么课程已经张贴在1楼的公布栏。
那么最后我们仍然还有一些乐历在楼下，数量有限，送完为止。那麻烦各位弟兄姐妹去索取，有需要去索取，不过数量有限。这个我们持续为教会的复兴守望，欢迎弟兄姐妹参加周四晚上7点半的查经祷告会。那么最后一点是教会我们非常的这个节省哦。那如果家里有闲置不必要的圆珠笔，不限任何颜色厂牌粗细，那教会常常会有人来来去去，那写东西，有时候不小心带回去，或是就没水了，或掉到地上都有可能会坏掉。那么欢迎大家如果有这个家中不必要的圆珠笔的话，可以提供给教会使用。以上，那肢体消息我们仍然在祷告中纪念那个身体软弱的弟兄姐妹，也希望大家实质的可以探访或是关心每一位有需要的弟兄姐妹。那么以上，那我们报告到这边，我们请起立唱3-1颂。蔡牧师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感谢你让我们度过过去的一年，新的一年开始，让我们一切都成为新的。在主里面，我们成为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门颂。请坐，殿乐。在殿乐中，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和教会事工祷告。